来来，快，站好了。严老板，您是我们的老顾客，这些礼金饰都是我们族里最好最漂亮，包你满意。常兄弟，有没有满意的？不满意了，换一批。老板，谢谢你的，我不是这样的人。你玩吧，我先回去了。哎，常兄弟呀、啊，你的情况我都了解。长这么大，怕是你的手都没碰过。这次是我心情好，给你安排伺候一下。不了，杨老板，这种事情要是传回村子里，乡亲们也会说脊梁骨说闲话的。我得赶紧撤。杨老板，我真得走了。怎么才来啊？磨磨蹭蹭，这月工资扣你200。对不起，经理，我刚才有事情来晚了，请您千万别扣我工资，我真的很缺钱，我求你了，求你了，求你了！不想扣工资，就进去好好揍他，要是有什么差池，别他妈干了，进去。真是童子杨嫂子，她不是和向大哥在外面打工呢？听村里人说，夫妻俩在外面赚了很多钱，会出现在这儿。长安，怎么会是他？老家隔壁的小男孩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完了完了，该怎么办呀？看样子他认出我来了，这要是说出去，我以后还怎么做人呀？杨老板，小兄弟，这是我们店新来的女技师童思雅，这算是最漂亮的一个了。家里老公生病缺钱，才来我这上班呢。今天第一天上班啊，招待不周，多多包涵。玩得开心，玩得开心啊！童思雅是吧？那今天你要帮我伺候好了，小费少不了你的。老板，我们这里是正规的。哎，装什么装？怕我没钱是吗？别敬酒不吃吃罚酒。走吧，这些酒他可不是什么好东西，让嫂子伺候他，绝对不管钱。不。杨老板，我选他。不管了，以前向大哥对自己不错，绝对不能让那个肥猪给霍霍了。既然自己撞见了，也算帮向大哥了，顺便可以劝劝嫂子，以后不要干这种事了。长安兄弟，你不是要走吗？你赶紧走啊你！杨老板，我看到这么漂亮姐姐，我不想回去了，我就选他。长安兄弟呀、啊，客随主。这是我选的女人，我花钱的呢。你选其他的呀？啊，那行了吧？你不是说让我先选吗？你是商人，要讲诚信，我以后山上野货我都卖给你啊！哎，好吧，便宜你小子，早说不带你来了。这个是你说的啊，以后的山货你都得卖给我。啊、谢谢杨老板。哎呀。赚钱要紧，大不了明天再来点这个，也不急着一时。小哥哥，你长得真好看，姐姐喜欢你，走，跟姐姐去洗脚。就这个了，其他的都出去。在老家，村里面的人都夸自己漂亮，身材好又贤惠，很多男人只能羡慕自己。没想到现在自己穿着这么一身，在隔壁小男孩的面前真的是羞死人了。水好了。嫂子，嫂子，什么嫂子啊？你是我向大哥的女人，你就是我嫂子。别说了，我求你别再说了。可是，只要你不说出去，嫂子什么都答应你。你想要什么，嫂子都给你。来，坐下。嫂子，你误会了。长安，几年没见，你都长得这么大了。
是不是也开始嫌弃嫂子了？你忘了你小的时候流着鼻涕还偷看嫂子呢？没有，嫂子漂亮，是我向大哥的女人，就是我嫂子。可是你选了我。嫂子，我选你，我是好奇你为什么来这里上班啊。你人长得漂亮，性格又好，我们全村的男人都羡慕你呢，他们都说你跟向大哥在外边赚了大钱。别人都以为我风光，其实根本就不是这样。当初我跟你向大哥去县城上班，他也当上了经理，确实挣了很多钱。可是后来人们都说红颜祸水，我觉得说的一点都没错。有的时候我希望自己能够长得丑点。嫂子，你是不是遇到什么困难了？我知道你不是这样的女人，你即使缺钱也不会来这里上班，对不对？啊，也罢了，长安，嫂子在这里上班，你花了钱，你想听，嫂子就说给你听。双腿被废，那后来怎么办了？后来还能怎么样？这两年我又是当妈又是当老婆的照顾着你向大哥，可如今一分钱都没有了。你向大哥成天在家里撕心裂肺的喊疼，我也心疼啊，只能出来赚钱给他买药。那你也不能来这里上班啊。这里来钱快。那为什么不回村里啊？村里人多嘴杂，我也不想回去。嫂子，你做的够多了。长安弟弟，谢谢你，我知道你家里穷，这些年也欠了很多债，可能也娶不到媳妇儿。今天你帮了嫂子，嫂子也要谢谢你。嫂子，你误会了，你是我向大哥的女人，你是我嫂子，千万不要说这种话了。嫂子，过了今天以后就不是了。长安，你看得清楚，我的脸蛋这么俊俏，你还算年轻，我迟早都是要改嫁的，迟早都要便宜了其他男人。你要改嫁？不然呢？活不下去了，我也真是穷怕了。这些年，我对你向大哥算是仁至义尽，外面追我的有钱老板大把大把的。我迟早是要改嫁的。长安，我们不说这些了，来，嫂子给你洗脚。你听我说，咱们换个方向，我给你找最好的小妹。滚一边去！老子今天就要找找你新来的那个。你再敢多说一句话，老子今天把你的破店给砸了。老板，滚！老板，你就是新来的小妞啊？长得真水灵啊！今天给我伺候好了，钱少不了你的。这里不欢迎你们。你们出去！妈的，这有你说话的份儿，滚一边去！长安，长安，你没事吧？好吗？你放开！管好你自己的事儿啊！别过来！滚出去！吾乃人族至圣女娲。
这造化玉瓶是无知至宝，今日你我有缘，吾便将其赐予您。从今以后，你便是无知传人。女娲娘娘，我不要什么造化玉瓶，我是吃百家饭长大的，请赐我神药，我要医治平安县的百姓，我想让平安县的百姓健康长寿。你这凡人倒也有孝心，也罢，吾再赐你造化衣经，望你今后救人救己，切勿为恶。我身体好舒服，而且力气也变大了，还会了很多失传的医术。你放开他！妈狗东西，你知道我是谁吗？识相的赶紧滚出去，否则下辈子你只能坐在轮椅上。查，你快走，这种人不是你能惹得起的，快走啊。要说惹不起他，惹不起我妈找死。你松开，你他妈弄死我了，松开。不愧是龙爷啊，按个摸个这么大动静来。哎，那妞看得我心痒啊，难怪龙爷这次玩这么狠。你说龙爷会不会来玩让咱们守？龙爷。龙爷。你们他妈的眼瞎啊，弄死他。你不是在威胁我？这位大爷，这饶了我，这次是有眼不识泰山，你要多少钱？说个数。谁稀罕你的钱？但是你今天招惹了我嫂子，我少爷住手！千万别出人命。罢了。看在我嫂子的面子，饶你。多谢。你也没多少好日子活，真是因果报应。多谢饶命，多谢饶命。以后我肯定改变头换面，多行善事。多行善事。你脑袋里面有个瘤，快要破了。如果我没看错，三日必死。嫂子，我们走。龙爷，屁！你他妈的以为自己谁啊？你说老子有病，我就有病了。他太他妈能打了，能打能打有个屁用啊！出来混，靠的是人脉。去，把那小子的底细给老子查清楚。这仇，老子一定要报。是，龙爷。嫂子，你住哪啊？我想去见见向大哥。见向大哥？长安，难道你是要？对啊。长安，我在足月殿上班的事情，你千万不能告诉你向大哥。只要你能答应嫂子，嫂子什么条件都满足你，求你了。嫂子，你误会了。我会医术，我可以治好向大哥。哎呀，
思雅，你不是说去上夜班吗？怎么突然就回来了？我，思雅，你怎么在男人回来？是，思雅，你如果想跟我离婚，你可以直接跟我说，我会同意的。毕竟是我对不起你，可你不能当着我的面羞辱我呀！我还是你丈夫啊！思雅，你忘了吗？向大哥，是我，李长安。长安，你是李长安？是我，向大哥。哎，几年不见，你都长这么大了。向哥，我就是你小时候跟在你屁股后头的小鼻涕虫李长安。好，快坐，让你嫂子炒几个菜，咱哥俩喝点。大哥，你的事儿嫂子都跟我说了，钱的事儿我帮不上什么忙，但是医术我会一些，我先帮您看一看。看，使劲看。大哥你别动，你这伤口没有保护好，复位这经络也没有接上，我先帮你缓解一下疼痛。你忍一下。老公，你没事吧？舒坦，哎，全身舒坦，没想到我这疼了好几年，让长安扎了几下，整个人就像脱胎换骨了一样。当真？当真。长安，真是太谢谢你了，这几年你向大哥没有一天睡过安稳觉的，止疼药太贵了，根本就吃不起。不过想要彻底康复，需要拿一株百年人参作为药引，但眼下只能缓解向大哥一些痛苦。百年人参？百年人参那可是几千万的宝贝。我这条烂命不值那么多钱。长安，你能做到这样我已经很知足了。女娲娘娘给的那个玉瓶似乎可以加速植物生长，不知道我能不能催生出一株百年人参。向大哥，你我虽不是亲兄弟，但是小的时候是你资助我上初中的，这份恩情会一直记在心里。你放心，百年人参的事情我会想办法。行得成啊，咱不说这些，来坐。好，吃饭。吃饭喽。喂，谁啊？是呀，我的声音都听不出来了，正大公司的老板孙福啊，你忘了吗？你找我干什么？说你说的事情考虑的怎么样了？只要你跟了我，一套房一辆车，外加30万现金。所以呢？所以你要不要考虑一下？你这娘们老子缠着你很久了，这一下可是下了血了，希望你不要不识抬举。长安，有人找我，我先接个电话，你跟向大哥好好聊聊天。嫂子你先忙。向大哥你怎么了？没事。哎，长安，你今年有23了吧？啊，长成大男人了。向大哥，你说这话人还不成长吗？向大哥这腿断了，心里扭曲了，对男人也有想法。你看大男人了也该结婚了，有对象吗？向大哥，我家里什么情况你还不知道吗？家里那么穷，哪个姑娘能看得上我呀？也是，
你虽然长得俊俏，但是你家里穷啊。你看现在十里八乡的，有哪个女人能看上你啊？我估计啊，这辈子你要打一辈子光棍了。现在结婚又要买车买房，还有十几万的彩礼，我上哪儿去弄那么多钱呀？哎，长安，你觉得你嫂子长得怎么样？相哥，嫂子人当然好，长得也漂亮，那是村里公认的。当时你跟嫂子结婚的时候，多少人羡慕的要死。你也觉得你嫂子长得好看？长安啊，我给你磕头了，长安，你一定要帮帮我，看在往人情上，你就帮帮我吧，长安。向大哥，有什么话起来说。不行，你是我兄弟，就像亲弟弟一样，你一定要帮我，只要你能帮我，我也只要你帮我，我给你磕头了。向大哥，你答应我。向大哥，你有什么话你尽管跟我说，我的情况你也知道，除了钱以外，我能帮的我一定帮。不是钱的事儿，我想跟你嫂子离婚，让她改嫁给你。向大哥，你胡说什么呢？思雅是你老婆，你怎么能说出这种话？你这受了伤，脑子也糊涂了。长安，你不懂。刚才的电话你听到了吗？你嫂子她长得好看，外面有好多男人惦记着她，她迟早有一天会离开我，她不是我不亏的，她照顾了这么多年，我很感激。那你还这么说？可我不仅仅是个累赘，我还不能跟她正常的颜面自私，我是个废人，我是个废人，你知道吗？长安，你嫂子年纪轻轻的，总不能守一辈子活寡吧？可是没有，可是。我了解你，你心眼好，即便有一天你嫂子和我离婚了，你们也不会不管我的，这样我也值了。长安，你总不能看着你嫂子白白的男人，向大哥，只要能找到白妮婶婶，你的病不仅仅能康复，还能像其他男人一样延绵子嗣。可是，向大哥，相信我，如果我找不到白妮婶婶，我就答应你。但是眼下，你不许再说这种话了。好兄弟，我果然没看错你，来坐。你们聊什么呢？那么开心？没有没有。对了，长安打了远来一趟，这么晚了也不能让他住外面，所以今晚就住这。这是不太好吧？不行不行，向大哥和嫂子对我不错，我不能做这么禽兽不如的事情，不就是百年人事吗？别。没用。该不会是骗人的吧？算了算了，明天去山上碰碰运气。凭我现在的能力，逛遍整座山那都不成问题。没出声，你要是敢乱叫，就把你的脸划了，再把你的舌头给割了。
去拿钱！不要上车，千万不要上车！起来，老实点儿。翔哥，最起码得有50万。快，快把人和钱都装起来。啊，免得附近惊恐。有些事可畏，有些不是不可畏。 此地不宜久留，下手干脆利索点。哎呦，我还以为是谁呢，原来是平安村的穷鬼李长安啊！哼，怎么上学的时候没给你打舒服啊？阿灿是你，哼。 真的是你啊，李长安！你脑子进水了吧？啊，赶紧给我滚！你这是做什么事儿？家里老人常说过，这种坏事做过了，现在回头还来得及。放心，我不会跟任何人说。你以为你是谁啊？我老子吗？还敢教育我？阿灿，废了他！你他妈的还敢还手？啊！ 阿灿，竟敢动我兄弟，我宰了你！这毛子怎么会有这么大力气？姐姐。 你没事吧？你别碰我！我可什么都没干啊！我知道，是他们给我下的药。弟弟，可否扶我一下？姐姐，我会治病，要不要我帮你看看？该死，这小子该不会是有不轨之心吧？ 也罢，给他一点甜头，免得激怒了他。反正我的人应该也快到了。你会治病？我会一点。你别误会啊，我只是怕你这个样子被别人看到不太好。那你要治，就治吧。来吧，就当被狗给咬了一下。忍住啊！ 你忍着点啊！你是变态啊你！我不是变态。你干嘛打我？我有力气了，你怎么做到的？你中的是乙醚，需要强烈的刺激，加上我针灸解毒。 虽然有点疼，是不是效果特别好？行了，没什么事儿，我先走了。哎，走，看了我这么久了，还想走啊？你怎么，姐姐好看吗？真可爱啊！我叫赵曼，是万兴医药总裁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李长安，来自平安县。 今天来镇上有点事儿，我包呢，我包。这个年代了，为了一个包，居然急成这样，真是太可爱了。不就一个包吗？这里有70-80万，你拿走吧。 就当是对你的感谢了。我不是为了钱，你的钱我不能要，救人不图回报。那行吧，这个是我的名片，如果以后需要什么帮助的话，就给我打电话。万兴药业，总裁姐姐。嗯。你说人参吗？
人参，你有人参？难怪你这么宝贝，快掏出来给姐姐看看。不大，有点小。这还不大呀，这都是大人参呀。你管这叫大呀？这么大的人参，而且都是百年老参呀。哦，你们管这叫百年老参？不是，这真的是百年老参，你不信我掏出来给你看看。弟弟，你可真是厉害呀，这颗参的参龄最起码有130多年了呀，而且是一颗野山参呢。百年老参？这还有个更大的。小鱼瓶这么老，我只是捏了几滴而已。这颗参的参龄最起码有180多年呀，都快赶上我手臂粗了。弟弟，你能不能把这些参都卖给我呀？求求你了，卖给我嘛，好不好呀？这个你收，少了我可不卖。5000万。五千万。6000万。6000万。6500万。不能再多了。而且我要的是那颗大的。6500万，这么多钱，我这要是拿回村，岂不是彻底发达了？而且我李长安也不再是村里落魄户了。哎呀，你卖给我嘛，好不好？姐姐求求你了，你就卖给我吧。我来这深山里边，也就是为了寻求一颗老参。难道你忍心看姐姐再遇到什么危险吗？这个我卖给你，但是我不收钱。小弟弟真的胆子不小，居然想要当我男人，不过也不是不可以。弟弟，你野心不小呀。这不是野心，这是为了村子。村子？我们村太偏僻了，如果有条路的话，村民们出行更方便。你就要这个呀？我们平安村太贫穷了，如果给他们修一条路，他们以后的日子会过得更好。小弟弟，你如果需要修路的话，我可以帮你，不过修一条路远远不需要那么多钱的。但是修这么一条路也花不少钱。你真是太有意思了。我的人来了。改日我再来平安县找你啊。哦，弟弟。赵赵宝贝，对不起，我们来了。再有下次别干了。是。上车。我也解释不清楚这个人是怎么来的。对了，先回家。不能催生人参了，一根两根还行，催生多了就没法解释了。还是太小了，不知道我什么时候才能长好。
你妈要回来了？才刚回来。你刚才在池塘那边干嘛呢？天有点热，我就想跟以前一样，在陈妍秀的池塘里乘个凉。阿哥，苗苗，苗苗，你被毒蛇咬了？好像是，我也不确定。把腿放开了，我来帮你把毒素逼出来。嗯。毒素已经排得差不多了，这两天多注意休息，剩下的毒血过两天就会以新陈代谢掉了。谢谢你，长哥。对了，你什么时候学会的医术啊？哦，我在山上遇到一个老师傅，跟他学了一段时间。哎，那你的眼镜呢？那学好了医术，当然先是治好自己。没什么事，我就先走了。苗苗，在家了没？赵虎，他怎么来了？赵虎不是在监狱吗？他什么时候出来的？来不及跟你解释了。你先躲起来，快！哎呦，苗苗，你在家怎么不跟我说一声啊？我还以为没有人呢。我怕声音太大，把别人吵醒。怕什么？谁他妈不长眼，敢惹老子麻烦呢？哦，对了，我手机里下载了一些小电影。要不如咱们一起看看呢。我今天有点不舒服，想早点休息，改天再看吧。不舒服也行啊，不如今天就到床上看呢。赵虎，我和你说了很多次了，我们之间是不可能的。白苗苗，我他妈给你的时间已经够久了，我看中的女人没有一个能逃掉我的手掌心。不喜欢是吧？嗯，老子就让你喜不喜欢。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婊子，你他妈偷男人！赵虎，我从来没有答应过要和你在一起，是你非要跟别人说你是我男朋友，我一点都不喜欢你，请你快离开！贱人，看我不打死你！松手，我他妈弄死你！赵虎，你在监狱里面待什么？没听见苗苗说不喜欢你，还有脸待在这里？怎么今天弄死你？不是叫嚣要弄死我吗？能耐呢？我错了。好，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你要再敢骚扰苗苗，我让你生不如死！滚！好好，李长安，你他妈给老子等着，这事儿没完！长安哥。赵虎大哥是赵刘十里八乡出了名的恶霸，以后他肯定还会来找你麻烦的。不怕，谁找谁麻烦还不一定呢。李长安，白苗苗他是我妹，你凭什么管？哥，你怎么回来了？关你什么事情？亮哥，你真的让你妹妹不后悔去糟蹋吗？你想管？给我这个。就让你管了。你个女人，
我已经把你爹给找红了，你天天摆着臭脸给谁看？我告诉你，这门婚事你嫁也得嫁，不嫁也得嫁。钱钱，你就知道钱，要不是你成天只知道赌博酗酒，咱们家哪会欠那么多钱？你他妈还敢顶嘴？我怎么不敢？行，既然你不愿意嫁给他，那老子明天就把你卖到城里去，到时候躺在床上，轻轻松松就把钱给赚了。我不去。你说什么？我说了我不去。我去，你自己去。妈呀，天啊，看我不打死你！看我不打死你！你，亮哥，虽然咱不是亲兄弟，但咱是一个村的。往日你对我的照顾，我李长安一直记在心里。但是你为了赌，让苗苗去干这种事儿，你也太不是人了。怎么，你看着不爽，想救他？我只是看着不顺眼。行，你想当英雄，我给你这个机会，15万。只要你给我15万，帮我还清赌债，我先把白苗苗卖给你。没亮，你还是不是？哼，别欺人家意了。给我钱，你想怎么玩就怎么玩，我绝无二话。干不干？1000块。长安，我说的事情你好好考虑考虑。只要给我钱，白喵喵以后就属于你了。长安哥哥，不好意思，让你看笑话。喵喵，不怪你，只怪你哥太没出息。哎，对了，你哥说的是真的吗？行，你想当英雄，我给你这个机会。15万，只要你给我15万，帮我还清赌债，我就把白喵喵卖你。长哥，亮哥欠的15万是赌债吗？他以前也赌，但是赌的都不大。自从那场车祸之后，他就跟变了一个人一样。一开始还只是意志有些消沉，整天就关在家里喝闷酒。后来他就染上了毒瘾，这几年家里的钱都被他输光了不说，他还跟赵六侄那儿借了足足15万赌债。苗苗，你放心，以后我绝对不会让人欺负你。长安哥，长安哥哥，你的情况我都知道，15万可不是一笔小数目，我怎么能让你花钱呢？我已经决定了，过几天我就去城里打工。城里打工？对啊，我听隔壁村的姐妹说，城里的足鱼店都在招人，工资可高了，一个月能有10000多呢。你不能去。为什么？不行，绝不能让苗苗去那种地方打工，她这么善良，万一让人占了便宜怎么办？思雅嫂嫂就是前车之鉴。放心，赚钱的事我会想办法，我一定会赚到钱，相信我。赚钱？长安哥哥，你可不能走歪门邪道啊。放心，绝对正道，我觉得种地能挣大钱。种地？哎呀，你就别逗我了，哥哥，咱们平安村哪个不是种地的，我就没见几个发财的。那我不一样啊。好吧，那我就等你种地赚了大钱来娶我。啊，怎么不愿意啊？愿意。这还是西红柿吗？这么大。这味道真绝了。而且这些种子似乎可以播种，让我全村的人跟着我一起种西红柿。公路修好了，我平安村未尝不能致富啊。
赵虎。赵老板，你们今天来是有什么事吗？我们今天来不为别的，就为要债。要债？我弟昨晚在你家被打，在医院花了20000块，加上你哥之前欠我的25万，一共是27万。明明之前是15万，怎么转眼之间就成了25万了？15万那是一年前的事儿，现在加上利息，怎么也不止15万。我还是看在你哥是我好兄弟的份上，不然也不止这个数。这赵六指心也太狠，15万的赌债，再怎么利滚利，一年也滚不了25万啊！谁说不是啊？他专借高利贷给他厂子里面玩的人。嗯，那些人只要输红了眼，不管多高的利息都敢借。那就不能赖账？赖账？要是有人不还，他的打手把他两只手全都剁了，谁还敢不还？谁在后面嚼我的舌头，就别怪我对你们不客气。哎，苗苗，说说吧，这27万怎么还啊？赵老板，家里现在实在是没钱了，要不你再宽限我点时间吧，等我把地里的菜都卖了，我一定想办法还给你。卖菜？就你地里的那些破菜叶子能还我1/10吗？这样，我给你出个主意，我给你两个选择。这一呢，就是你嫁给我弟弟赵虎。我是不会嫁给他的。白苗苗，你，哎，既然你不同意，行啊，那我就把你带到城里去。我想那些城里人是愿意出钱买你。你们无耻，我是不会同意的。不同意，这可叫无耻。杀人偿命，欠债还钱，这自古就是天理。你们想干什么？村里的人可都看着呢。你们谁敢为他撑腰，就是跟我赵六指为敌。你们给我注意点啊！来啊，把这个女人给我抓回去，晚上跟我弟弟洞房。都给我滚出来！长阳哥哥，你怎么来了？他们是来找我麻烦的，跟你没关系，你快走。苗苗，别担心，有我在，他们不会把你怎么样。哥，就是他打断了我的胳膊。这是你干的？不错。不是的，这其中肯定是有什么误会。很好，敢动我弟弟的你是第一个。好，这样。你过来，给我跪下，磕3个头，我可以好断你的条腿。我还以为你骨头有多硬呢。你们都给我听好了，十里八乡，只有我赵六指才是这里的王。看你还算识相，这样。我跪下！哎，得罪了，就你，你配？啊！给我上！弄出人命我来！臭小子，今天我他妈非弄死你！老头，醒醒！我又不认识你们，你们要干啥？哎，老伯，不要害怕啊，我们不是来找你麻烦的，找你呢，想打听个人。你们要打听谁？你们村儿是不是有个叫李长安的？
你知道他家怎么走吗？哎，长安哪，长安，你怎么在外面惹了这等凶人？知不知道？我不知道，是真不知道还是假不知道？就在这条路，村后面这个围桥上面。哎，多谢老伯。长安呐，你这孩子，是我对不起你啊。他愣着干什么？上啊！你们放了长安哥哥，我嫁给赵怀不行吗？娘娘，你们不就是要钱吗？只要你们放了长安哥哥，我什么都答应你们。现在知道服软了，完了！先把这小子收拾了，再把你弄回去。一样，动手！长安哥哥，小心啊！你愣着干什么？都弄死他！哎呀！你干什么？你不是要钱吗？钱？什么钱？我不要了，我也不取了，不取了。长安，什么？从死！叶长安，你可能打是吧？这是我的地盘，家人和朋友，没事。那好，今日就弄死他，此处干你！你敢？何不敢？都给我让开！让开！让开！让一下，都让一下！长安哥哥，龙爷，你总算来了。你是？我要赵六尺。您忘了，半年前您办过酒，我还给您敬过酒呢。啊，没什么印象。我这种小角色怎么能让龙爷牵挂呢？只是不知道龙爷今天过来，我此行是找一个叫李长安的人。好好好，想到李长安居然还得罪了龙爷，看样子是在找李长安算账。李长安，你不是很能打吗？你继续啊，你惹我也就算了，你还敢惹龙爷，我看你今天死定了。龙爷，实不相瞒，这小子已经伤了我几个兄弟。只要龙爷今天能帮我讨回公道，我一定以厚礼相送。哎呀，龙爷，讨公道？是啊，龙爷。只要您今天帮我撑着场子，赵六指日后必定感激不尽，大礼相送。龙爷，小子愚钝，在这县城，只要您跺一跺脚，那县城就颤三颤，我怎能让您出手呢？龙爷，什么东西？龙爷，他骂你，他骂你啊！他眼里他就没有你。龙爷，这样，您让您下面的人帮我把他给按着，我当着您的面把他皮给扒了。你算个什么东西啊？你也配当着李先生的面讨公道？你再敢对李先生出言不敬的话，第一个弄死你。李先生，李先生，是我有眼不识泰山，我得罪了您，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饶了我吧。哦，那你今日来？我此次前来啊，是专程向您道歉的。
龙爷。不，您叫我小龙，叫我小龙就行，小龙就行。甭管是小龙还是大龙，你得罪的是我嫂子，不是我，得我嫂子原谅你，那才行。嫂子，我求求你，你原谅我吧。我那个时候，我就是一时糊涂啊。您大人有大量，就把我当个屁，给我放了吧。啊，长安，我原谅你了。既然我嫂子原谅你，那我就不追究了。起来吧。好，你别高兴太早，是待会再说。白亮欠的赌债，我半年之内会还清，但我只还该还的15万。在这期间，如果派人来骚扰苗苗，要你狗命！听明白了？听明白了，还不赶紧滚！李先生。你这种情况不容乐观呀。你是不是庸医呀？我不就是被人打了几下，还能死了不成？但是龙爷，你的外伤倒无大碍，但是你的脑子……脑子怎么了？脑子里面有个瘤子，而且是血管瘤。我当多大点事儿，不就是个血管瘤吗？切了不就完事儿了吗？龙爷，恕我直言，您这种病不好治，至少在咱们县里和市里都没办法。而且，也就是这几天的事情。李先生，求求你，你救我一命吧，李先生。为我的所有的关系，为了我京都的朋友，都束手无策啊！求求你，只要你李先生能救我啊！所以呢，李先生，只要你敢救我一命，你想让我做什么我就做什么，求求我，救救我，李先生，我的病你能治吗？也不是不能治。其实是我不想治你，毕竟你不是什么好人。起来。李先生，我愿意当好人。我愿意当好人啊，我以后绝对做个好人。您让我干什么我就干什么。我求李先生你救我一命啊。嘴上说的可不算。好。坐吧。好。不用其他的器械了。比如开龙刀啥的。你要不相信我现在就可以离开。我谢。好了。好了。好了。我真的好了。我果真是命不开绝呀，我。老大醒醒，你把龙爷怎么了？你到底会不会治病？长安哥哥，怎么办？
无妨。龙爷，龙爷，你们再敢对李先生不敬，老子打断你们的腿！可是龙爷，他明明把你治昏过去了，你懂个屁呀！老子现在是无比的舒爽。李先生，感谢救命之恩呐、你脑袋里边的血管啊，等淤青疏通之后，便要找一个出口。这鼻血就是脑袋里的淤血。果然如此啊！不过你刚刚康复，最好不要情绪太激。我很不喜欢你的笑。好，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跪下，给李先生道歉。李先生，我们错了，把东西拿过来。李先生，这十万块钱是我的一点心意，请您收下。以后就不要再为非作歹了。对了，最近平安村要修公路，你找几个人看着点，以免有人闹事。李先生，您放一万个心，这件事儿包在我身上。没什么事儿，就走吧。是，走。苗苗，你先拿着这些钱，把债还了。长哥，这是你的钱。十万不够，我还是不如先把钱凑齐了，再还一个人。哦，对了，你先去把衣服换了。你快去把衣服换了，哥带你去看看好东西。难道长哥的鞋？是会不会太快了点？但是长安哥哥问我哥哥还债，按理说我就是长安哥哥的人，不是不行。你个傻丫头，愣着干什么？去换衣服啊！我们要去哪里啊？菜园。菜园不太好吧？这有什么不好的？一会儿再把佟子雅嫂子也叫上。啊？啊什么啊？快去换啊！这么大，就是比平常大了好几倍。长安，这一个我都吃不下。长安哥哥，你这个是怎么种的呀？这是我从外面搞来的一个新型肥料，你看这效果惊不惊人？可是这么好的肥料会不会有副作用啊？副作用会有。那不行，长安哥哥，对人有害的东西我们不能卖，没良心的钱不能赚。张嘴。好吃。好好吃。长安，这西红柿我吃完之后感觉全身上下都舒坦了不少。对啊，真神奇啊。好可惜啊，这么好吃的西红柿居然对人有副作用。苗苗，西红柿的副作用就是太好吃了。什么？哥，这事儿就这么算了。对呀、啊，虎哥的胳膊都被打断了，在这十里八乡的，我们还怎么混？怎么着？不这么办还能怎么办？那龙爷是你去整还是我去整？可是，你也别着急。我看龙爷今天的态度确实古怪，我已经派人去查了，很快就会有结果。只要他不是死保李长安，就办法弄他。老大，我清楚了。说，龙爷。是来找李长安看病的，据说还被李长安给治好了，还给李长安十万块钱呢。什么？
难怪龙爷今天姿态这么低。大哥，这下可怎么办呀？这李承安成了龙爷的恩人，我这仇咋报啊？白亮还在厂子里面吧？在啊，他还说了不少呢。把他给我带上来。大哥，那哥，我的傻弟弟，你就好好看看哥哥我的手段吧。哼，喝酒。长官，秦龙马上就怀孕，求你不要看我的手啊！我们都是好兄弟，见多少感情了。来，过来，陪哥哥喝两杯。哎，白亮，你知道李长安会医术吗？啥？今天龙爷来村子里找李长安，事后还说他是神医，还给了他10万块钱。兄弟，想不想以后每天都有钱还？正哥，你说。这万一李长安要是暴毙身亡了，你说他的钱是不是归你哥了？这不太好吧？哎，无毒不丈夫，胆小怕事可干不了大事啊。我懂了，多谢赵老板。嗯，李承安，这个是你逼我的。承安，咱们就骑这个去县城吗？你别看这摩托车破，它一点故障都没有。对了，赶紧上车，咱们去县城。长安啊，你先在这里看下摊位，我去前面的诊所走一趟，很快就回来。不是嫂子，你去看病，我会治病，你忘了。嫂子，你们这边站一点。西红柿啊，西红柿，看一下又大又甜的西红柿，又大又甜的西红柿。好新鲜，好新鲜的。对啊，这也太大了吧，这一颗有2-3斤吧。这还是西红柿吧？该不是打了什么激素才长这么大的吧？哎，这西红柿是我们家菜园子里自己种出来的，绝对是无毒无公害。狗屁的无毒无公害，这种西红柿谁敢吃那就是在找死。你怎么能血口喷人呢？一看你们就不常看新闻，这种大头西红柿都是国外的转基因食品，要不然能长这么大吗？转基因，对，据说这种西红柿有毒，小孩吃了长不高。这么严重？那是当然。你胡说！我能骗人啊？小伙子，你这西红柿当真是从你家菜园子里面长出来的？我叫李长安，家住平安村。你们如果吃出来有事儿，可以去村里面找我。说的倒好听，如果真有什么事儿，他早跑路了。黄大宝，你可得了吧你！谁不知道整个菜市场只有你最心狠，每次买回家的菜不是缺斤少两，就是水分太多。就是，我上次买回家的菜，光水都快挤出半斤。小伙子，你这西红柿怎么卖？快！你还真敢要？现在市场价，这西红柿最多2块，再好的也就3块。你这竟然要5块，你怎么不去抢啊？我是说，我一斤卖50块。我是说，我一斤卖50块。50块？50块？长安哥哥，现在猪肉才12一斤，一斤西红柿你要50太贵了。小伙子，我劝你去医院看一看。太贵了，有病！不知道，还以为这西红柿啊是金子做的。是。纯天然大白菜，您看这个多好看啊！您看，刚摘出来的，您要不要看看？哎，李老板，哎，看一看。徐总，东西我都准备好了，都是您家菜，一共500斤，是送您饭店吗？500斤？这怎么看也不是500斤啊！不信你去称啊！你这个秤是鬼秤！你小子找打吧！
我的西红柿三斤半，为什么上了秤是四斤？徐总，抱歉，真的很抱歉。这黄大宝的秤确实不太准，但是胜在这样新鲜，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吧。下不为例。谢谢徐总，谢谢。谢谢这位小兄弟了。不客气，我只是看不惯有些人偷奸耍滑罢了。来啊，来啊，新鲜西红柿。这些西红柿是你的吗？对，这我刚从菜园子里边摘出来的。这小子就是一个骗子，这西红柿50块钱一斤，他不明摆着抢钱吗？50一斤？没错。徐总，看到了吧，这小子有毛病，别理他。我买东西，什么时候轮到你来指手画脚了？这西红柿我可以尝一下吗？当然可以。这些西红柿51斤，我都要了。徐总，这个是50一斤啊！你在教我做事？那我就把这些西红柿全部给您装起来了。嗯，好。徐总，徐总，徐总，你怎么了？徐总，徐总，不会中毒了？不会是中毒了吧？都怪他，徐总就是吃了他的西红柿，突然肚子疼了。不会的，这西红柿我吃过的，没有毒的。没有毒的，我早就说过他家的西红柿有问题，我还不信，现在大家看到了吧？徐总这么好的人你也敢碰，你他妈是不是没良心？要是真吃出问题，我跟你没完。没错，徐总今天要是有事儿，你就别想走出菜市场。我家西红柿没有问题。没问题徐总能吃成这样？没错，徐总这些年高价收购我们的蔬菜，对我们恩重如山，我们能看着徐总被这个小子毒害吗？不答应。小子，这是你自己找死。待会儿跟我一起把这小子的摊子给我砸了。不行、啊、不能砸。不能砸，不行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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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告诉你们，你们惹大麻烦了。不能砸，不行。给我砸了。以后不允许他们再踏足我们菜市场。等等。徐总，你没事吧？大家放心吧。我没事。徐总，这小子把你害成这样，太可恶了。你放心，这件事儿我们帮你做主。感谢大家的好意，我心领了。但是我现在这个样子的确不是这位先生的西红柿所致。我这胃一直有个老毛病，以往只要一犯病至少要半个小时才会好。或许是吃了西红柿的缘故，胃痛来得快，去得也快。这位先生，因为我的个人原因给你造成麻烦，实在抱歉。吃西红柿你还要吗？要，我全都要。徐总，他这西红柿可是50一斤，太贵了，就算再好吃也是西红柿，不合适。不合适？50一斤的确不合适。价格可以再商议。价格的确可以再商议。这位先生，你的西红柿我许氏餐饮100一斤我全都收购，只要是这种品质，你有多少我要多少。哎，真的假的？还带这么砍价的？老板，我现在还没有稳定的供货能力，这次咱们就按50一斤。80一斤呢？只要你愿意跟我们家合作，我愿意80一斤收购。徐总，这小子卖的西红柿80一斤，你买回去还有钱赚吗？我自有决断。可是，这位先生，考虑的如何？抱歉，我还没想好。好吧，我们许氏餐饮这些西红柿，你有多少我们收多少，记得去许家找我。还不知道这位先生的姓名，可不可以加个联系方式？我叫李长安，来自平安村，有事儿你去村里找我就行。这是我给你的菜钱。那我们就先走了，老板。李长安是吧？你的西红柿我许晚要定。
张曼姐姐，帮我找个人，他叫李长安。李长安，严尊的那个。好宝贝呀，怎么样，好吃吧？我想只要推出与这些西红柿有关的菜品，一定可以让我许氏餐饮再度复兴。嗯，便宜了。便宜？不便宜了，我已经打算100亿斤收购它了。100亿斤？太便宜了。这还便宜？没错，李长安便宜你了。而且你也应该知道，这西红柿内存的价值，且不论其美味，单论其令人精神焕发的功效，就不下10000亿斤了。什么？好你个李长安，竟然藏着这么多的好宝贝。过几天等我忙完了去找你。医生，我这身体还能生孩子吗？能不能生还没法确定，需要深入检查一下。检查？你把衣服脱了，我给你好好检查一下。脱衣服？不脱，不脱我怎么检查呀？可是我……我是医生。你要是不相信我，你现在就出去。脱多少？当然是全脱了。没想到我的小诊所居然弄得这么漂亮，凡是检查不孕不育，这不正好是我的机会。打扰了。作为医生，不管男女老少，只要是患者，在我们眼里都是一视同仁。你如果担心我占你便宜，你可以找其他的女医生。现在我和向问天回村，向问天身体也好了很多。作为妻子，我为他生个孩子，哪怕以后改嫁也算对得起他。你是在怀疑我的医术？哎，我记得你隔壁村不是有个女的吗？在我这拿到药方之后，现在两个娃娃了。当真？我骗你干什么？不信你可以回去问一问啊。好，我脱。你放心，我给你好好检查之后，查出病灶给你开个药，保证你明年生两个娃娃。太好了，那就拜托医生了。嫂子，别听他的，他就是一个骗子。小子，你凭什么质疑我的医术？你今天要不说出个所以然来，哼，别怪我不客气。你说你是医生，那么好，我问你，如果一个人长流虚汗，咳嗽不止，那病因在哪？就该怎么治？怎么治我哪知道，顺便找点药，治好是我的本事，治不好病人也回去大医院呢。怎么治？我是医生还是你是医生？还敢来考我？你懂什么是医术？你懂什么是方子吗？此人为湿气过重，应针灸中庭幽门气户等穴位，应用党参茯苓甘草白叶等中药方可治愈。这我也知道。这你也知道？我当然知道，我只是不屑一说罢了。哎，你该不会以为真的会难倒我？你懂什么叫医术？我刚才说的都在骗你。此人虽为湿气过重，但是实则阳虚，病因在肾。对，我刚才没听清楚，是病因在肾，病因在肾。没听清楚，应该针灸中柱、大锯等穴位才对。至于党参、茯苓这两味中药，对症状毫无作用。没听清楚，我这些都是中医的基础知识，你连这些都不知道，还配做一个医生？你小子是来找茬的是不是？没错，我就是来找茬的。你找死！你敢打我？
为什么不敢打你？是什么？换了一个姓李的老爷爷天天从你这里买药，你乱七八糟抓了一堆药，结果一点用都没有。结果他种菜的钱全被你骗走了，这你忘了吗？姓李的老爷谁、啊？李德明，我爷爷。什么？你个骗子，骗钱！好，好，我打死你！我错，我赔钱，我赔钱，赔钱的事吧？啊！人命关天，这钱是用来你赚的吗？哎，长安住手！我发誓，我从来没有害过人，我用的药，全都是没有副作用的药。把你欠我爷爷5000块钱低保还我！以后我再看见你坑蒙拐骗，我见你一次打你一次，滚！长安，你现在医术都已经这么厉害了。虽然我比不上那些顶级的专家，但是一般的疑难杂症应该没什么问题。那长安，你能不能替嫂子看看身体啊？当然可以啊。长安，那要怎么检查啊？长安，衣不避嫌这一点我还是懂的。嫂子，检查不用脱衣服。你把手放在这儿。长安，我身体怎么样了？你身体没病啊？没病？长安，你是不是检查错了？你重新检查一下，要不然我脱衣服也成。嫂子，我可以把手放在你的腹上吗？你别误会啊，我只是想检查的更准确。这有什么误会的？尽管检查吧。长安，什么情况？我敢确定，你身体没病。没病？那我怎么生不出孩子啊？嫂子，这生孩子不是你一个人说了算的。长安，我们还是回家吧。嫂子，你是不是有什么心事啊？没有。是不是有人又在外面逼你，还是直接威胁你？没有，没事的，长安，我们走吧。嫂子，有什么困难你就说，大哥的事儿我也办法，就几天，你别急。哎，长安，你这是干嘛？你和我向大哥刚回来，需要钱，这是我卖菜的钱，你拿着。卖菜？这么多？嫂子，你就拿着吧，长安哥哥的西红柿可受欢迎了，100多斤卖了6000多块钱呢。苗苗，不出几天我一定能还上他赵六指欠他的15万。这以后啊，这百年老身啊，我也能找到，向大哥的手啊也有的治。苗苗，长安，你们先回去，我还要去县城里买点私人用品。嗯。哦，行。走了嫂子。走了嫂子。长安，思雅嫂子是不是有什么心事啊？思雅还是不相信我能弄到百年人参，不过百年人参确实有些惊世骇俗，不如今晚先偷偷给向大哥治好，到时候嫂子的问题就彻底解决了。走吧，我们先回家吧。嗯。长安哥哥，浇水的事情就交给我吧。你好。不过我得去借个三轮车，这摩托车太小了，根本就盛不下这么多西红柿。三轮车啊？哎，林雪嫂子家就有啊。林雪嫂子？
李健，你怎么来了？你说我来干什么？我就不能来了啊？干什么呀你？你给老子装什么装？别忘了，你现在可是寡妇啊！要是我把咱俩的事情说出去，哎呀！李健，你听我说，我们这两天发高烧，现在已经睡下了，我得照顾他。改天吧，改天行吧。睡着了不正好吗？家老娘都在家，今天是个好日子。我这叫火气很大，只好拼命抵抗。你起来！起来！贱女人还敢跑！要不是老三我看在你们母女俩生活不易的份上，帮助你们娘俩，娘俩早就饿死了。不老实，弄死你女儿！什么东西？算了，不管了。有完没完？我，你，李健，你个畜生，你给我滚！林雪，我。告诉你李静，你遭到我就算了，你肯对我闺女一根恨毛，我就算豁出命我要杀了你、你赶紧滚滚滚，你听我解释，滚，你听我解释，哎哎、李长啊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村长你不是也在这儿吗？你管我呢？对了，谁让你放鞭炮的？我乐意，你管得着吗？咋的，不服打我？你管得可真宽，这村里边还不让放炮了。哼，慢点走啊。哎，他怎么进去了？还说什么彤彤生病了。合着你就是想背着老子睡男人，你们都给我等着。嫂子，在家吗？嫂子，谁呀？嫂子，嫂子，长安呀！啊，你这会儿来找我，你有什么事儿吗？嫂子，我明天想去县城去卖个菜，但是我摩托车太小，盛不了太多东西，我想借你三轮车一用。原来是借车呀。那行，那车就在院里呢，你骑走吧。你别忘了给我那个车轮胎打点气儿。放心吧，那我就骑走了。妈妈，我难受。长安。嫂子。长安，你能帮我买点退烧药吗？退烧药？这彤彤发烧都烧了两三天了，这家里退烧药全都吃完了，这会儿我怕出门不安全。这个好说。对了，彤彤多少度？多少度？就是烧了多少度。他如果低烧的话，吃退烧药管用；如果高烧的话，咱得去医院，不然会留下什么后遗症。这家里温度计坏了，我也没给他量，我不知道多少度啊。是这样，方不方便让我进去看看？啊，你要进来。啊，我在门口也行。那你进来吧。进来吧。长安，你看彤彤，这好几天了都一直这样。咋了，长安？你看啥呢？嫂子，你衣服怎么了？这，别管衣服了。咱赶紧看看孩子吧。彤彤，彤彤，长安，你看。这么烫。长安，这很严重吗？起码有40度。40度。长安，咱现在赶紧送医院吧。来不及。这为啥来不及呀？彤彤现在是深度昏迷。平安县离县城，即使是有车也来不及。长安，
嫂子求求你了，求求你想想办法救救彤彤。嫂子就彤彤一个女儿，她要是出事了我咋活呀？嫂子快求求你了，长安你只要能救彤彤。长安你只要能救彤彤，嫂子干啥都愿意，你让嫂子干啥都行。嫂子你说啥呢？这彤彤咋办呀？现在家里有酒吗？有，我给你拿。给酒，你喝吧。我告诉你，我还有，我再去给你拿。这酒不是用来喝的，这是给彤彤治病的。还有毛巾吗？有有，我现在去拿。陈，给毛巾。不行，咱再加两瓶吧。你不用担心，这些酒只要能救彤彤，花多少钱我都愿意。只是给彤彤降低表面体温，这物理降温治标不治本。那咋办呀，长安？这还是送医院吧。咱们距离县城有40公里的路，即使是有车，也得个把个小时。那咋办呀，长安？嫂子求求你了，你一定救救彤彤呀。可是。哎呀，我一开始就不应该不出门，我就应该早点去给他买药呢。我不就是怕别人说闲话吗？我怕他干什么呀？我就彤彤这么一个女儿，我为了他我死我都愿意呀。嫂子，我有一个办法可以救彤彤。你有啥办法？长，你赶紧说。其实我会点医术，只是我没证，你要信我的话。针灸，长安，现在都啥时候了？只要能让彤彤对上，啥方法我都愿意试。你快弄吧。这儿了啊，长安叔叔来救你了，都针灸啊，伤就好了，马上就不烧了啊。应该没什么事了。这就没啥事儿了。妈妈，我刚做了一个梦，我梦见咱们家着火了，我又掉进了冰窟窿里。没事，彤彤没有冰窟窿，妈不是在这儿呢吗？啊，马上就好了。怎么了？是不是彤彤气着你了？没有，彤彤是妈妈的好宝宝，妈妈是太高兴了，彤彤才没有气妈妈呢，妈妈是高兴的流眼泪。哎，嫂子，没什么事儿，我就先走了。孩儿，你先睡，妈妈跟长安叔叔说点事儿啊。长安，啊，谢谢你啊。嫂子，我是乡里乡亲的，没那么客气。长安，你等一下。咋了，嫂子？哎，嫂子，你干什么？嫂子，家里没钱，只能这样报答您了。彤彤睡了，你小点声就行了。嫂子，我只是想借个三轮车，我没有要求报答的事儿。怎么，陈安，你是嫌弃我吗？我还有点事儿。嫂子，我先走了。嫂子，我走了啊。向大哥，向大哥。你说你不好好休息，你在这做什么？我就是觉得能帮一点是一点，我毕竟是个废人，不想一辈子吃闲饭。夏大哥，你说这话是不是太见外了？长安，你就是太善良了，人心是会变的，
我不想一辈子坐在这个轮椅上享受你们的帮助。可是别劝了，我心里有数。长安，你考虑的怎么样？你嫂子最近心事很重，今天晚上也没回来。我不想再等了，我怕这样等下去，他会离开我的。向南，我嫂子的事我坚决不同意。你说什么？长安，你说什么？你是不是嫌弃你嫂子？我也可以不离婚。向大哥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百年人参我已经找到了。长安啊，这是百年人参，你就别宽慰我了。看，有了这个百年人参，你的腿就有的治了。不用啊，太贵重了，这可是百年人参啊，起码价值几百万，你收起来吧，没必要在我身上浪费这么多钱。其实这个人参它也不贵。不贵？你拿你向大哥我当傻子呀？你的心意我领了，还是收起来吧，等到了城市里你可以把它卖了，得到一大笔钱。如果你觉得愧疚，可以给我请个保姆，这样你向他跟我就可以安享晚年了。可是收起来，别对别人说，自古财宝动人心。我是不会用这个人参的，你要是给我用，我会生气的。向大哥，抱歉了，小大哥。抱歉了，小大哥。哥，你怎么回来了？这是我家，老子想回来就回来，你管不着。哥，我找到工作了，打算跟长安哥一起去种西红柿。赚到的钱我都拿来给你还债，但是我求求你以后不要再走了，可以吗？种地，种什么地？我打算把你嫁给李长安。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了，但是彩礼我要十万，不，二十万。你把我当什么了？二十万很多吗？他李长安不该有的是人给。再说他小子不是刚生了那什么，对，龙也是吧，他小子有钱。我是不会同意的，那是长安哥的钱，又不是你的钱。你不同意？这家什么时候轮到你做主了？我告诉你，没有二十万我就把你嫁给赵虎。杨哥，长安没有招。重要的事能问什么话？苗苗，苗苗，是不是你哥又欺负你了？没有，我只是刚刚做饭的时候被烟呛着了。长安哥，我哥刚刚是不是跟你说过什么话？他跟我说你有很重要的事要跟我说。啥事啊？不行，我不能祸害了长安哥哥，我哥不会善罢甘休的。这还没有结婚就要二十万彩礼，结了婚更不知道要多少。我哥说我煮了很好吃的面，问你要不要尝一尝。我正好没吃饭呢。你怎么不吃啊？哦，我刚刚吃过了。哦，对了，我已经找好了三轮车了，然后把东西装好了，大概五百来斤，然后能卖个几万块钱。到时候我想的是替你哥把债还了。长安哥，谢谢你，这钱我以后当牛做马都会还给你的。
你说什么呢你？程安，别干了，别干了，我跟你说个事儿，就是我家那个三轮车，可能暂时没法借你用了。不是咋的？出啥事了，嫂子？程安，你知道我家的菜吧？之前一直是跟着李健他们家一起卖的，结果今天早上我去送菜的时候，李健跟我说他不收了，然后说让我自己拉着去县城里卖了。哦，那些菜都是我今天早上从地里现摘的，都是新鲜的，他放不久，我就想着我自己骑车拉去县城把它给卖了，要不然都坏了，糟蹋了。原来如此，这么说昨晚坏了李健的好事儿，现在来报复我。嫂子，你这菜多少斤？125斤，我今天早上刚称的。你看这样，你把这菜啊，我按市场价全部收了，你这三轮车借给我用。这能行吗？这咋不能行啊？程安，你这你收了，你不亏了本了吗？对我这么好，你是不是对我有什么企图啊？好、程安，对我这么好，你是不是对嫂子有点什么企图呀？好、嫂子可得劝你一句啊，嫂子知道你这家里穷，又想娶媳妇儿，但是你一定听我一句劝啊。一定得踏踏实实挣钱，咱不能走偏路了，一定得好好挣钱，咱找个好人，而且千万不能想别的那些。嫂子嫂子，你误会了。陈安，那你这啥意思啊？你不会是想让我给你做媳妇吧？陈安，这是万万不行啊。哎，嫂子，不是这个意思。那你这宁可亏着本的都要帮我，这你图啥呀？嫂子，我就给你偷个底儿，你这个菜呢我按市场价收了，我不仅不会亏，我还能再赚点。陈安，你别把嫂子当小孩子骗，你这要真有这么好的渠道，那大家伙不都早都去赚了钱了。你要实在是担心我亏，你看这么着，你把这菜呢先卖给我，我卖不出去呢咱到时候再说，算算多少钱合适。那行，那我先回去把菜都给你拉过来。去吧。然后你看，去吧，你要是实在卖不出去。你快去搬吧啊。等我搬完了，看你这累的满头大汗的。苗苗，你昨晚是不是没睡好啊？没有，我睡得挺好的。长安哥，今天晚上早点回来呗，我有事想跟你说。好啊。李健，你来干什么？还在生气啊？你也知道我昨天喝了酒，你真不是故意的。你走吧，我家不欢迎你。哎，林雪，你别不识抬举。这几年要不是看在你母女俩可怜，我帮衬着你们，你们娘俩早就饿死了。李健，你话说得好听，什么为了我们娘俩好，菜钱给的一次比一次少，你别以为我什么都不知道。林雪，你他妈别给脸不要脸。林雪，你他妈别给脸不要脸，你给老子装什么纯洁，你不过是谁都可以上的破烂货吧。要不是看在你们几分姿色的份上，我才懒得管你。李健，你我怎么了？我告诉你，卖菜的钱都是我应得的，村里其他人找我卖菜，我给的也是一样的价。哼，我看你识相点儿，老老实实把菜低价卖给我，我弄死你！你敢？有什么是我李健不敢的？你好好想清楚了，除了我，还有人敢帮你们卖菜吗？哎，嫂子，菜准备好了吗？都准备好了，都在屋里呢。李长安，你来干什么？哦，原来是李健啊。
哦，是这样，我把嫂子菜全买了，准备扔到三轮车上去现场卖菜。嫂子，菜在哪？我要去给你搬。不用不用，我自己搬就行，我自己搬。这什么意思？李健，咱都是乡里乡亲的，我听说嫂子没空去县城卖菜，我帮忙卖个菜，难道这不是好事吗？李长安，我劝你不要多管闲事。怎么，想尝尝我拳头啊？啊！对了，管好你儿子，叫他躲好点，很多人在找他。你。都在这儿，慢点慢点啊。一共是125斤，然后按130斤，市场价4块钱。这是520。这么多钱，这以往我都才卖100-200块钱。嫂子，你的菜值这个价，不像某人。哎，走了，嫂子。慢点啊，长安。贱人，我问你跟李长安睡了没？睡了又怎么样？你管得着吗？你，李健，我告诉你，你不用用这种眼神看着我，你知道我是什么人，谁能带我赚钱让我活命，我就跟谁。哼！贱人，李长安，你能咋又怎么样？你给我等着，看我怎么弄死你。哪儿来的乞丐啊，滚一边停车去，别影响我们做生意。麻烦您传一下徐婉徐总。你认识徐总？徐总是啊，他说我如果卖菜的话就来许氏餐厅找他。你他妈也不照照镜子啊，你这土老帽也配跟我们徐总攀关系？识相的滚远点，否则别怪我不客气。那我要是不走？顾总，哼，把他的菜全都给我踩烂。小子，听好了，今天我不光要踩你的菜，我还要打你。来呀、啊、把这小子给我打一顿，轰得远远的，别脏了我许氏餐饮的地。这可是我辛辛苦苦种的菜，你为什么要砸了？砸？我就是砸了又怎么样呢？上！你这个下等人，种地的垃圾，敢在我们许氏餐饮门口闹事儿，你完了！你这张嘴，没用，就没用。求你放过我，放过你，我那些菜怎么办？你想怎么样？我想怎么样？我的，徐总，你可算来了！你要再不来，我就要被打死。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徐总是这样，这个臭卖菜的非要把他的垃圾蔬菜卖到咱们店里，我不同意，他就打人。这一看给我打的，我的牙呀！徐总，这摆明就是来欺负人的。不错，徐总，我们一定要好好教训这小子。是啊，徐总，不能让我们白被欺负了呀。徐总，要不我把治安队叫过来，把这小子压进去，关上10天8个月。给我闭嘴！徐总，我许氏餐饮的事情什么时候轮到你来做主了啊？还治安队？治安队是你家开的呀？徐总，是这小子先找茬了他。啊，李先生乃是我许氏餐饮的贵人，他会挑事儿。啊！还愣着干什么？给我道歉！徐总，道歉！你让我给他道歉，他一个臭卖菜的，凭什么呀？道歉还是辞职，自己选。对不起，我为刚才的行为向你道歉。你刚才说什么？听不清楚。对不起。我为刚才的行为向你道歉。我啊，就是一个乡巴佬，干粗活干习惯了，听力不太好。但是，你绝对是一条
优秀的看门狗。你别太过分了，你。过分？这就过分了。你涮我菜的时候难道不过分吗？我让你把我的菜一个一个给我捡起来。我说话呢，我让你把我的菜一个一个捡起来。行了吧，赔钱。徐总，你看到了吧？这小子就是故意来找茬的。你把别人的西红柿都踩烂了，怎么？难道不应该赔钱吗？一个西红柿100块，够了吧？小子，还不快捡啊！你过分了。过分，徐总，这大家伙可都看着呢，钱我也到了，钱我也赔了，可这钱他要是不要，这事儿不能怪我。你这钱够，徐总，你都看到了，这小子就是归来找茬的。对，大家伙都来看啊，这一个西红柿我赔了100块钱，还嫌不够，这不狮子大开口呢吗？这不是？是啊，太不识抬举了，这就是欺负人呐！100块钱可以买几十斤西红柿了。徐总，你不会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故意打压自己人吧？这要是传出去了，底下人他不服气啊！我的西红柿是特别的，50块钱一斤，但是你弄坏的那颗乃是精品，至少2斤半，你自己算算多少钱？一斤100块，那不250吗？对啊，就是250。250，有钱吗？250，岂有此理！100块钱一斤的西红柿，徐总，你可要为我做主啊！我原本考虑只卖50块钱一斤，但是我现在改变主意，我的西红柿要卖100块钱一斤。哈哈哈哈！100块钱一斤，傻子才会买点西红柿的。我买。好啊。徐总，你是不是傻呀？他那西红柿的那……你被开除了。好，好，好。徐华，你给我等着，你可千万别后悔。哎，慢着，又怎么着？你刚才给了我300，我呢，找你50。250。520斤，总共52000，你点一下。不用点，我谢你。哎，对了，徐总，我那些蔬菜你要不要收啊？就按正常价格就可以了。挺新鲜的，我都要了，350斤。好。李朝哦。我上次给你提议的事情，你考虑的怎么样了？许老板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咱做生意归做生意，我是卖菜不卖身的。可是，只要你答应跟我合作，我做你的女朋友，以后整个许氏餐饮就都是你的。算了。还是合作吧，我还得带着全村人民致富呢。好吧，作为你的谢礼，以后你们村的蔬菜我全都要。那多谢老板。但是你得答应我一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我还没想到，想到了再告诉你。哎，那我先走了。徐总，咱们花这么多钱就是为了买西红柿，真的值吗？放心吧，这些西红柿绝对物超所值。对了，菜单改好了吗？改好了，但是一份西红柿炒鸡蛋580，这也太贵了，真的有人买吗？580？改了，那是以前的价格，我现在要880一份。放心吧，这次我许氏餐饮要借着这波西红柿一飞冲天了。要知道那些食客。徐总，你电话。
喂，赵曼姐姐。徐婉，长安呢？孙总，你先别急。思雅，你可想好了？只要你伺候好我，百年人参我帮你弄。孙总，我不是不相信你，只是我还没有看见百年人参，我不放心。不放心？有什么不放心的？凭我孙福的家产，百年人参还不是轻轻松松？可是，可是什么可是？我，你不相信我？脱了！现在赶紧立马给我脱了，要不然我若是发飙，百年人参一辈子都别想得到。思雅，你也不想你丈夫一辈子当个残废吧？真是够蠢的。不脱。百年人参价值一千万，我脑子坏了呗？不过借此机会玩玩这娘们也挺好。谁丢的石头？放开我老婆！老公，你怎么来了？思雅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向天问，好久不见呐。对了，你老婆真热。孙福，我日，就凭你，你有那个实力？当初我能废了你两条腿，现在再废了你两条胳膊，哎，去你妈的，找死！来人，把扯不掉的东西给我拖下去，把双臂打断，再丢进深山里喂野狗。不，我求求你放过他，孙总，我求求你放过他。凭什么？你不是想要我吗？我给你，我都给你。以后我一直都跟着你，我这一辈子都跟着你。当真？思雅，这是为什么呀？小点问，对不起，我原本就是一个下流的女人，这种苦日子我过够了，我不想再过了。我有什么错吗？我们离婚不好吗？可是没有可是。小蝶问，我们结束了。向天问，你还不明白吗？你老婆就是为了百年人参才选择跟的我，可惜你这么一闹，不仅人参得不到，还要白搭上一个如花似玉的妇人。思雅，果然是个废物，活该一辈子是个残废。谁说我是个残废？老公，你的腿好了。老婆，是长安，他找到了百年人参，治好了我的双腿。他可是咱们一家的恩人。好，太好了。老婆，咱们回家好好过日子。走。不。为什么呀？你得罪了孙夫，孙夫不会放过你的，你快走。老婆，走。打了我还想走？孙夫，我求求你。他脾气不好，是怎么的？放过他。打了我孙夫。还想走，就想这么一走了之。向天问是吧，腿好了是吧，那就再给你打断。不，思雅，一会儿我会当着你的面好好玩弄他。孙福，你个王八蛋，放了我老婆。孙福，一天五万，那苗苗的债很快就还上了，以后我李长安也带着全村人发家致富。大白天的，真的够刺激的。对了，谁？嫂子！长安，你怎么来了？
香呀，没看到人过来呀？长安，你快走，你去县城找专案队，这是省城的孙总，你得罪不起的，你快走啊！孙总，我管你什么孙总、李总，惹我嫂子，我绝对不会放过你的。好，好，好，真是好大的口气！你小子就是李长安，内更百年人参，治好向天问的人。不错，很好，我给你个机会，把手上的人参都交给我，我可以给你个痛快。我要是不交，那就是想死了。大力，给他点颜色瞧瞧。这位高手，2010年第一次在东南亚打自由搏击就得了冠军。五年前打败了重炮手雷龙，接下来三年打败了世界上所有的空手道高手，赢得了全球自由搏击的冠军，绰号魔鬼肌肉人。小子，你要是能打中我一拳，我就赐你一个舒服点的死法。嗯，当真？来呀，过来呀！我就怕你这小拳头还比不上我点上门女呢。那我就……你行行，你行不行啊你？孙子，我这不是给他个机会吗？松点，让他死。明白。啊！你不会打不过他吧？不会不会。你看后面是什么？小心！至死我的东西，给你机会不中用。你是谁呀？是你这么讲？我叫李长安，22岁，生在平安城。我从小就害怕暴力。你就是孙福氏，打断我向大哥双腿的人。是我。那又如何？你难不成杀了我不成？我告诉你，我孙福背后还有的是人。哦，背后有人。不然你以为孙福是怎么能有今天的？哎呦，孙福孙总。可否告知我，你背后是何人呢？这，秀总，您怎么来了？哎呦，孙总，您这话说的，这地方难道是你孙家的不成？怎么，我还不能来了？不不不，赵总，您说笑了，我不过是在您赵家手底下吃三哥剩饭的小喽啰而已，哪里敢？不敢。就给我老老实实闭嘴。长安弟弟，是有什么需要帮助的？这孙福你熟吗？不熟。不熟。不熟就好。他打断我向大哥两条双腿，你觉得应该怎么办？你想怎么办？我不想怎么办。向大哥。他打了你，又欺负我嫂子，这仇得报。但是记住，你要干什么？干什么？正当防卫啊！向大哥，长安，让我打死他！向大哥，他活不成了，肺癌晚期，他的余生将会在痛苦里面度过，出口气就行了。赵总，我们之间约定，别忘了。放心，你就在日程上。别装了。赵总，我求求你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吧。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去和治安队说吧。来人，带走。赵总。长安，刚才这事儿谢谢你。客气着，咱都是兄弟，说什么谢啊？我难不成我看我嫂子受欺负，我还能袖手旁观不成？你说这么大的恩情，向大哥我这辈子怎么还呢？哎，长安，你要是不嫌弃你嫂子，一会儿我回去跟她离婚，让她嫁给你。
你想什么呢？你今天没见着那姑娘吗？人家可是城里的大户人家，我拿什么跟人家比呀、啊？向大哥，别多想了，你这身体啊，马上就好转了，好日子马上在后边呢。最近啊，我又发现了一个门路，绝对让我们平安村挣大钱。门路？没错，我们平安村环境蔬菜对外也特别受欢迎，我还有一批种子，绝对让我们挣大钱。种菜？嗯。哎呀，长安，听哥一句劝，你有这个本事，日后去城里边出人头地没问题。可是你在村子里种菜没出息啊。我是能出去，你们呢？村民呢？向大哥，我是吃百家饭长大的，我是能出去发财，我不能让村民在山窝窝里边吃苦。长安，你心眼是真好，可是在村里边种菜是真没出息啊。你说我种的西红柿多少钱一斤？多少？100。嫂子，长安回来了。这个城里的菜价涨了5毛，这是你应得的。长安，这使不得呀。长安，我跟你说，这钱都是你挣的辛苦钱。再说了，那之前3块钱一斤的时候，我都已经得了不少便宜了，这不能让你白跑一趟。嫂子，嫂子，嫂子，你要再不拿的话，我以后不给你卖菜了。哎呀，你拿着，给彤彤买点好吃的，这孩子都瘦了。长安，走了。林雪，长安为什么给你钱啊？你们两个是不是？桂花，你要是不能管好你这张嘴，就别出来乱嚼舌头根子。这可是人家长安挣的辛苦钱，说什么呢你？再说了，就我这破身份，配得上人家长安吗？我跟你讲啊，你要是再乱嚼舌头根子，我撕烂你的嘴，听见没有？那你这钱是怎么回事啊？我告诉你啊，这钱可是人家长安进城里帮我卖菜的钱，下了苦力的钱。长安也进城卖菜了？那可不是，我告诉你啊，那长安进城卖菜下的苦力，我告诉你不比在地里少。你说这钱人家该挣不该挣？那他能卖菜了，那我们也可以啊。怎么今天还没有人来买菜呢？怎么才来？今天来的晚了，菜价我每斤还要再压3毛。祥子，你这个小兔崽子死哪去了？老邓，拿钱。哎，你这个兔崽子，10天半个月不回家，回家就要钱，看我不打死你！打我？来，你打死我算了。你，哎。你又打架了，小子，听爹一句话，不如和我一块收菜吧，别在外边瞎混了。收菜？你收个屁菜！我刚偷偷进村的时候看到，李成安那小子也开始收菜，而且村里的人都去了。什么？李成安？你敢断我财路？嫂子，你们怎么都在这儿啊？哎，长安，我听说昨天你给林寡妇他们家菜按市场价收了。啊，长安，你也帮我们家卖卖菜吧。哎，对对对，我们要求也不高，按照市场价的80%收就行了。是呀是呀，你就帮帮我们吧。是呀，你看这菜多好呀。长安，你可不能厚此薄彼啊！你忘记了，小的时候我经常喊你来我家吃饭呢。我不是这个意思，只是卖菜多嘛。那花大姐那个三轮啊，拉不了那么多菜。不多不多，也就20来斤。能拉得下？拉得下，能拉得下。长安，你要是嫌弃车不够大，俺们家还有拖拉机，可以先给你试试。家有拖拉机，那行啊，那我就都收了。哦，行行行，那咱们按之前的一样，按3块钱一斤收，咱们能卖多少多退少补，怎么样？好，真好，赶紧整菜吧。要不你一会儿把拖拉机开过来，让长安拉走。这小子哪来这么多钱？爹，早就看这个人不爽了。要不咱们，你疯了？
这小子眼下春风得意，当着这么多人的面，我们要是出面，保证会被村民们埋怨。那怎么办？这可是咱李家的钱，就这么让这小子给挣走了？就凭着李长安，还没有人能从我李健手里将你赚走。强子，等会儿让你看看爹我的手段。老板，一份西红柿炒蛋，我也来份。不，我要两份。好好，马上马上。好好好。很少。嗯。哎，好好好。这么美味的番茄炒蛋，本少今天还是第一次吃。哎，韩少，你不是来帮我炒回炒子的吗？韩少，这西红柿炒蛋我知道秘密何在。嗯，只要你韩少帮我找找面子，得到这秘密之后，咱俩三七分成，你七我三。算你懂事儿。怎么看路灯没长眼睛啊？对不起，把我衣服弄脏了，怎么赔？对不起，我刚刚走路没注意，我给你道歉。道歉要是有用的话，还要保安队干什么？今天必须给个说法。多少钱？我赔的你。臭包子，你赔得起吗？韩少，你说怎么赔？既然他把你的衣服弄脏了，那不如把他的衣服脱了，你穿了。不愧是韩少啊。你们这种赔偿最合适。没听见吗？韩少让你们把他的衣服扒了。你们别过来。哎呀，谁让你是一个生活在底层的垃圾。记住了，今天呢就是给你长个记性，以后走路呢把眼睛擦亮点啊。动手。不要。慢着。孙大海，是你？怎么是我？怎么，徐总，你开店，我还不能来消费了？别忘了，来的都是客。说吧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想干什么？也没想干什么，就是想让这丫头把衣服脱了，赔给我。徐总，没事。孙大海，你欺负一个小丫头片子，我觉得太过分了。过分？我过分吗？孙大海，你可别忘了，我可是许家嫡女。许家嫡女又如何？我大哥可是韩冰，你许家在韩家面前不过是个蝼蚁而已。哎，徐婉，好久不见啊。韩少，好久不见。今天这事儿你想怎么解决？不。要么你替他把衣服脱了，要么你们俩一起把衣服脱了，记得多干净啊！不脱，那就是不给我面子了，我可要生气了！不给你面子又怎么样？长安，长安哥哥，小子，你知不知道得罪了我韩冰是什么后果？我管你欺负我妹，就算天王老子来了也不行。小子，让你妹妹把衣服脱了，给韩少找点乐子，这事也就这么算了。但是你敢驳韩少的面子，你可知道后果？后果？愚昧！算了，我就给你说道说道。韩少是本县韩家的少爷，整个县谁敢不给韩少三分薄命？有何不敢？罢了，好言相劝，该死的鬼啊！韩少，给这几个乡巴佬点颜色瞧瞧。来人，告诉你这样说，一打一个好手，不过你再跪下，给我磕头道歉，兴许我还能饶你的好手。一等一的好手，那就试试喽。
这怎么可能？我也，你别过来！告诉你，你要过来，我饶不了你！饶我！还敢骂人！长安哥哥，算了！两个在这看着。 我打断你们的狗腿，滚！长安，你太冲动了。这韩冰可不是什么好惹的人，他拿我不能怎么样，可是你不一样。无妨，你让他来试试。既然如此，我就帮你帮到底。门口那些蔬菜都是你的，除了西红柿，我全都要了。 以后你送多少，我要多少。多谢许总。客气了。但是以后你还是要小心点。啊！你怎么在这里啊？我找了新的工作，在这里当服务员。苗苗。 你在家种地不是种的好好的吗？抱歉啊，长安哥哥，我想赚点钱补贴家用，而且我哥他那边……你说钱啊？啊，我赚到了！不不，长安哥哥，我不能要你的钱。你把这个拿着，你要赚钱了你就还我，你要还不了我，那我可就要打一辈子光棍了。不会的，你我……不管。 李长安，你们想干什么？韩少，许氏集团的西红柿就是从这小子手里拿的，只要你把他弄死，这些西红柿可都是我们的了。当真？千真万确，小子。 知道你很能打，能打两个屁用！你能打一个，还能打这么多？你现在如果跪下来给我磕三个响头，咱们之前的事儿可以一笔勾销。否则，我要是不跪，我看你是找死！韩少，少跟他废话，干他！小子，记住了，以后惹不起的人别他妈惹。 大飞哥，你咳嗽来了。刚才路上有点事儿，耽误了。现在怎么样了？这小子就是我跟您说的，打了我的香不拉。只要你带着兄弟们揍他一顿，钱的事保证没问题。小子，我劝你识相点，给我和韩少跪下道歉，我还可以考虑放你一马。别以为我在开玩笑，这位可是龙里的头号马仔。大飞哥，他要是出手，保证你在医院躺上半个月。连李神医你都敢得罪！ 李神医，什么李神医？大飞哥，大飞哥，你来！大飞，你打我！拿的就是你这种不知天高地厚的东西！你知道他是谁吗？这是李神医，你都敢得罪？飞哥，你没搞错吧？本大海告诉你，你要揍的这位李先生，三天前曾亲手救了我们龙爷的命。什么？韩冰，你们韩家就是龙爷的一条狗。 而我们李神医，他是龙爷的大哥，你们怎么敢得罪他？跪下，赔罪！李神医，刚才兄弟们没认出来你，若是多有得罪，请多多恕罪啊！长安，我有眼不识泰山，你大人不计小人过。啊，对对对，看在徐总的面子上，你饶了我一命，我们再也不敢了。 对了，他们两个要把我打进医院住院，你看着怎么办？最好不要弄出人命。飞哥，
你看在弟弟我孝敬你这么多年的份上，饶了我一命吧。你还有脸让我饶了你啊？你知不知道你这样会让我死得很难看？龙爷已经从良了，你知不知道？什么？你这样做，龙爷会扒了我的皮的。你不能，给我打，打不死就往死里打。哎呀，这是我的。长安，你真是好人啊。哎呀，长安，这些来收菜的就你给我们的实在。不错，长安，我们大家伙都商量好了，只要市场价的八成就行，让你赚钱总比让那黑心王八的李健赚强。就是。长安，你看大家都这么说了，都是街里街坊的，就卖菜这事儿，你看行不行，就以后都帮我们卖。对呀，你知道那个李健他不是个东西啊，他把价格压得很低很低，这些年没少套我们钱。就是。长安，你也知道咱们乡亲们一直没有一个购买渠道，也没有卖货渠道，现在一直压价，你看就帮我们卖一卖吧，行不行？你就帮帮我们吧。好，我答应给你们卖菜，但是你们一定要保证菜的新鲜，一定要是绿色蔬菜。放心吧。那卖不了菜那都算我们的。就是，成安，你只管去卖，能卖多少卖多少，反正我们大家伙的我们都相信你啊。我们都相信你。好。哟。大家伙都在啊。快去收起。长安，听说你发财了。关。这些钱要是你自己赚来那自然跟我无关。要是你偷来的那这件事关系跟我大了。不能啊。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不懂。昨晚我正想回家，就看见你偷偷从我家里溜了出来。等我回家才发现县里面刚发下来的修路款全都没了。你说我偷了修路款？这是我亲眼所见，难道你还想抵赖不成？啥修路款？什么修路款？之前怎么没听说过？哎，咱们村子要修路了吗？这是真的吗？就是，啥修路款？这件事儿你们当然不知道，因为修路款才刚下来，我还没有来得及通知。而这笔钱整整八万。哎呦我的个乖乖呀，八万块钱呢。真的假的？长安偷了咱送你八万多的修路款？看来我是动了李健的心。什么八万的修路款，分明就是一个局。也胡说八道。村长，你这饭可以乱吃，你话可不能乱讲啊。长安是什么人我们大家伙心里都有数，你说这事可太严重了，我告诉你啊，我第一个不信。对。我也不相信。不相信，但是事实就是如此。难道还能狡辩不成？他李长安就是一个种地的，哪里来了这么多钱？可是。不行，这件事情不能传出去。你们可以不相信，但是得相信治安队。你们看，治安队已经来了。哎呦，肖队长。你可算是来了，谁是李长安呢？我。你涉嫌偷窃平安村的修路公款，现在马上跟我去县治安大队协助调查。有什么证据？哼，证据，等会儿就知道了，带走。肖队长，你先别着急抓人，你看这里面是不是有什么误会？误会？对啊，长安是我们从小看着长大的。这孩子从来不干什么偷鸡摸狗的事情，怎么可能会偷修路款呢？肖队长，搞错了吧？长安他不是这样的人。你们这么护着他，难道偷修路款你们也是同伙吗？李健，怎么说话呢？说什么呢？你说我偷了修路款，有什么证据？肖队长，我怀疑他把偷来的修路钱就藏在家里，你带人去搜，肯定能搜出来。你们在这看着，我们去搜。你们凭什么搜？你想干什么？包庇罪犯吗？你，长安哥，你们要相信长安哥哥。
找到了！大家伙看，大家伙看看。哟、啊哦，这么多钱！难道长安真的偷了修路款？别胡说八道！李长安，你们家突然多了这么多钱，你怎么解释？自然是我赚的，自己赚的。村里谁不知道你们家穷的都快揭不开锅了？你哪来这么多钱？我卖菜赚。哈哈，李长安，你这是以为大家都是傻子吗？就你们家那些菜全都卖了，都不一定能有一万块。长安，这不是胡说八道吗？这卖菜要是能这么赚钱，我们大家早就致富了呀，还至于现在？就是，你说这话谁信呢？不先把钱给人家再吵。你们都误会长安哥哥了，长安哥哥的西红柿很赚钱的，在城里能卖一百块钱一斤呢。一百块钱一斤？这是真的假的呀？当然是真的，你们要是不相信可以到城里去问。就算你的钱都是自己赚的，那么这些钱你又怎么解释？别告诉我卖菜能收这种钱。诶，钱上面有记号啊。你们看，这上面有一个记号，是不是一个路字？这啥呀？还真是，这是我给修路款做的标记。李长安，你现在还有什么话说？李长安，你偷村里的修路钱，你还有没有良心啊？平安村沦落到这个地步，就是因为没有一条路，难道你要让大伙就这么穷下去吗？长安，这事你做就不对了呀。大家伙，这李长安就是禽兽不如，为了一己之私挪用村里的修路款，依我看就该按村规处置，打死在祠堂。打死他！大家听我说，长安是不可能偷大家修路款的，这件事情一定是有误会。对，这肯定是误会。咱们大伙听听长安是怎么说的。李健，你想下来，你这个局设的堪称完美。现在行，可惜已经晚了。李长安，你还是老实交代吧。可惜你捏造这个证据简直不堪一击。我这些钱都是我卖菜给许氏集团得来，你如果不信可以去查，自然就会知道。够了，李长安，事到如今，就算你死不承认又有什么用？你家的菜又不是金子做的，什么菜馆敢花那么高的价钱收你家的菜？你把人家当成傻子了吧？啊！谁说我是傻子？许老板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刚刚听说有人骂我是傻子。许总，误会啊，都是误会。这么说来，这件事情要怪罪李先生吗？没错，要不是李长安口口声声说那些钱都是您给他的，我也不至于口误冒犯了您。对对对，徐总，像李承安这种人也难怪只会做偷鸡摸狗的勾当啊。可是这些钱大部分确实是我给他提供的私钱。徐总，你刚才说什么？我说李承安手上的钱大部分都是我许氏餐饮结算给他的菜钱，而且我今日来是和李先生谈合作，一份价值千万的长期蔬菜项目供应合作。真是不巧，我早就说过李长安是这个人。千万合同？我早就说过长安不是这种人，这分明就是有人想陷害长安。这分明就是诬陷嘛，长安这么能赚钱，能偷他那八万块钱的修路费吗？你们说谎，一定是你们事先勾结好的，一定是这样。李健，你别跟一条疯狗似的在这乱咬人啊。那许老板是什么人？能为了这几万块钱这样吗？可如果不是这样，他凭什么花这么多钱买李平安家的菜？那是因为李先生的菜。胡说，什么菜一百一斤了？不值吗？你们可知道我许氏餐饮最受欢迎的一道菜，西红柿炒鸡蛋，一道八百个，而且炒鸡蛋用的西红柿就是李先生提供的。这样你们还要说不值？
那又如何？无论你们怎么狡辩，小队长他们都是从李长安家里搜出来的修路款，这是大伙亲眼所见，是铁的事实。各位乡亲，这些修路款都是咱们村里人的，如果李长安以卖菜的名义拿走了，损失的可是我们所有人啊。李长安，这到底怎么一回事？是啊，长安，你给大家缓个解释。李长安，你倒是开口解释啊。既然村长想要解释，那我就说明白。村长，你要把我的钱变为修路的钱，想必一定比别人，想必也有带有路标记的。肖队长，你说的没错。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你干什么？把钱还给我。这个钱上也有这个东西。这个。那上面也有标记。肖队长，这不是村里修路的钱吗？怎么会在你的口？难道是村长给的？好啊，你们这是陷害！去搜钱的时候，曹操加上去的。还等什么？小刚一扣上。反了你们了！老子是你们队长，快把老子放开，否则让你们吃不了兜着走。从现在开始，你已经不是我们队长。你身为队长，去贪赃枉法，等待你的只有牢狱之灾。我错了，我都交代了。乡亲们呐，我算是看明白了，这个李健今天就是来陷害长安的。他这么做就是因为长安收大家的菜，然后动了他的好处了，让他赚不着钱了。他把长安送到牢里面去，他就能继续压价，然后再收咱们的菜了。你说这人心多黑呀！李健，你他妈的这些年收了老百姓多少钱，赚的还少吗？作为村长，你不带着我们大家发家致富也就算了，人家长安好不容易帮助咱们，就是啊，就是还是为了他那点那点破利益，他真是陷害人家长安，你还是人吗你？打死他！李健，还有什么想说的？你们以为李长安是为了你们好，他弄倒了我不过是为了独吞村里的卖菜渠道，不信你们看着，用不了多久他压价压得比我更狠。你是你是我，你见利忘义，你以为其他人像你一样的垃圾吗？长安，我劝你放了吧，不然我们没完。到时候再说吧。呸，你们这群有眼无珠的人，我告诉你，没了我谁给村子里修路？别忘了我是村长，没有我点头，你们一辈子都窝在山沟沟里吧。是啊，这卖菜的钱是小，这修路可是大事啊。不错，李健虽然不是人，可这修路的钱也不能断呀。诸位放心，没有他李健，我们平安村的路也能修。好好，就凭你一眼配，就看着到时候是怎么来求我的。徐总，今天就多感谢你了。客气。那我们平安村以后的蔬菜就指望你了。必须的。我就先干为敬。长安哥，你怎么了？长安哥，长安，你醒醒！这酒有毒，怎么回事？长安哥哥，你醒醒！李长安，终于死了。赵六尺，是你，看我干嘛呀？这毒可不是我下的。不是你还能是谁？当然是你的好哥哥白亮。哥，长安哥为村里做了这么多，你居然下毒害他。我也不知道这样这么厉害呀。很好，我们的账清了。
少爷，你姐不怕事情闹大了？闹大？什么闹大？我赵六指杀的人还少吗？你们有证据吗？你们能把我怎么样？徐总，你别着急，千万的合同我还跟你合作。这谁家的菜不是菜？哥，今天晚上我就要和这个白苗苗成亲。你敢？赵哥，今晚我小徒子要亲你一儿。啊，好！你们无耻！无耻！小妞，待会儿我就让你看看哥哥到底是无耻还是不无耻。来，兄弟们，把这些小娘们的衣服全都给我扒了，今晚哥哥要好好爽一爽。谁说我死了？李长安没有死。你忘了我是神医，而且你们刚才说的话我都已经录了，要不要放给你听听啊？你强子出来了，有个人找你寻你。想干什么？我不想干什么，可是有个人却是想要干什么。全部都给我蹲下，都给我蹲下，蹲下。李少恩，你耍我？话这么密呢？来，走走，轻点轻点。长安哥，你刚刚吓死我了。别哭了，没事儿。班长，放了我儿子。李村长也出来。没了我，村里修不了路。没有我，平安村一辈子穷下去。没有我点头，你们也带不走我儿子。那放了我儿子，我李健答应修一条十公里的水泥路。不用。李长安，你就是为了一己私仇弃村民于不顾吗？我是说路不用你修。什么？哈哈哈哈哈哈。哎，龙哥，李神医施工队我已经给你找齐了。徐先生，赵小姐已经把600000施工款打到你账上。我知道了。怎么会？你还待在这干嘛？你是喝酒吗？你来来，我们平安村会一步一步告别贫穷，我会带着大家过上好日子。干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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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